族的房子都是建在树上的，这次兽潮把所有高大的树木都撞掉了，但他们根本没办法建木屋吧？先让他们安顿下来，春季我们建我空间的那样房子，让他们跟着一起建，部落就能快速发展。这个提议很周全，既解决了眼前困难，也为长远发展做了打算。我认同。龙族的墨云主领提议我们去他们部落度过寒季之后，在他们旁边练新部落，你们怎么看？可以。关键是他们愿意收留，还教我们建新的部落。阿父，跟着龙族，我们不会吃亏。我也同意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先去龙族度过寒季，然后在他们的部落周围建造新的部落。走，我们去告诉墨云和丽姑娘。累不累？丽神女的药真的有用，才2天，我就能走了。龙族休息。墨云少主和神女带回来一个族群。都别慌，听他们说完。我们是来投奔龙族的。这是什么？怎么这么暖和？好舒服呀！龙族的生活真好啊，跟着他们，以后一定能过上好日子。把瘦肉多分些给鸟族兄弟，他们食物不多了。龙族太强悍了。前面应该就是龙族的地界了。龙族的人教过我们吃玉米的吃法，他们心善，信得过。那里会有吃的吗？我们的部落被兽潮占领，恳请龙族能收留我们，给予我们帮助。族长，来了很多兽人，请求收留。2000人，我们哪有那么多洞穴啊？住的地方还能想办法，食物怎么办？召集长老会所有成员大祭司墨云、蒋丽丽，立刻马上。2000人，洞穴不够，食物更是难题，怎么安顿？让他们都加入我们龙族，部落瞬间就壮大了。我们可以免费给他们吃3天的食物，3天以后他们就要帮助我们干活，这样才能领到食物。只有干活的人才有食物吃，那些老兽人也可以帮我们烧砖，雌性可以帮我们做饭。